你当年大难不死，却为了躲过这一劫，安心吧。 你是说那只大白猫吗？只可惜啊，你太短。办法倒是有一个。兄弟客气了，刚才的误会不用放到心上。老奴。什么？ 多了，洗不净的。这是梦吗？太好了，我没有变成梦，这一切就是个噩梦而已。